留在大城市还是回老家发展这个事儿，取自我之前拍上海租房视频，下面讨论最火热的一条评论啊，他说的是 UP 有个问题哈，那你们一年来一直在上海租房子住，到底能不能在上海安家呢？留在上海的意义是什么？难道真的是被大城市收购了青春，然后最后再回到自己的老家？希望 UP 能做一个视频和大家讨论讨论这个问题啊，我印象深刻，但是一直没有回答。我不知从何说，在我看来这个问题根本不成立，就何谈回答？就是我们可能源头上就有分歧，我和提问者的价值体系是不相同的，当然没有孰好孰坏哈，只是我感觉就无法交流。我今天来试着拆解一下这个问题，把它理清楚，一个一个问题来。首先我们看第一句，你们一年来一直在上海租房子住，到底能不能在上海安家嘞？第一句回答不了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存在严重分歧。他觉得我在上海租房子还没有安家，所以问我能不能安家，但是我觉得我已经安家了，我一直觉得这就是我的家，我特别喜欢我租的这个房子。然后我跟我男朋友和我的猫住在一起，每天晚上坐在一起，对着电脑做各自的事情，可以一起看个电视剧电影啥的。然后我的猫睡觉就会趴在这个桌子上睡觉，哦，超可爱。这种时候我就觉得幸福感爆棚，很有家的温馨啊。所以这就是源头上的分歧。他问的这个安家，我理解是就是能不能买房。首先我觉得我迟早能买，毕竟我只是抠不是穷，一直都是老凡尔赛。所以我们的核心争议点就是我不太赞同他这个逻辑关系。我不认为买房了才是安家，我认为在大城市有生活有归属感是一个家的标志，那买房可能是让你有归属感的一个手段，但对我来说 no。 所以这里有个小建议，让自己有生活，多跟朋友出去玩，建立社交圈，让自己不再孤独是非常重要的。不然就算你拼命工作努力买了房，你会想真的值得吗？你的心还是会摇摆的。那我们就来看他说的第二个问题，留在上海的意义又是什么？这句话我又没懂。对我来说就是过着日常很普通的一天，要什么意义？就相当于以前考语文，文章有一句话，今天天气甚好，就飞出一个题目问你作者写这句话的意义，答这句话表现了作者对新生活的向往，人家作者都不知道有这么一层意义，一个道理是吧？这有啥意义？我就是凑合过呗。留在上海需要意义吗？就是我喜欢啊，离我家乡又近，又有很多我喜欢吃的店，有很多好玩的剧本杀密室。那如果结合上下文来看，他可能是想问在上海没法安家，留在上海的意义是什么？那这个回答就是我刚刚说的，看你有没有生活，生活的嗨不嗨森。再尝试理解一下提问者问留在上海的意义是不是想跟回老家对比，那就是一道经典的大城市小城市 PK 题。这个问题就是完全因人而异，量身定制了，我是没有资格帮你回答的。我们只能说提供几个考虑方向。一，首先肯定看工作，那我和我男朋友干导演的，你说小地方除了一个地方电视台，哪里还会招导演？我毫不夸张的说，比上海竞争压力大多了，没点关系根本进不了电视台。这可能就是俗称的大城市机会多了。确实我这个行业小城市没机会，那我如果想考公务员，那就肯定回老家呀。哪个外地人来上海打拼是为了当一个公务员，对吧？这要看你的工作，没有哪个好哪个坏，就是简单的我们把分析利弊一条条分析下来。第二呢，肯定看城市的情况，物价呀、地域啊，很明显我嘉兴人，离北京太远，离上海近，那我就选上海。那上海竞争压力太大太贵，那我可以选杭州。真的我一直觉得当年应该留在杭州，户口都有了是吧？对，这也是一条路，不一定留不下北上广深就回老家，也可以把眼光投向那些发展的很好的大城市。第三呢，看社交圈，刚说了有社交你才有生活有归属感啊。像我高中的好朋友们全部都在上海，周末就可以约着一起玩，觉得很 happy。第四呢，我还看观念，因为大家知道我这种人观念是比较奇特的，在大城市我会觉得更包容更自在，在小城市我就会被人说27岁还不结婚只能找二婚的了。当然最后再参考一下自己的喜好，对城市的喜爱，对这个环境，对当地人，对食物，是吧，一些其他方面。其实我一直没有明白为什么就把小城市说成了一个保底退路了。小城市很好混吗？大家是父母都能安排工作是吗？羡慕羡慕。 OK， 咱们再看下一句，他问难道真的是被大城市收购了青春？我这句话又完全不理解，大城市咋就收购我青春了？这就是我的青春啊，对吧？等过完生日，我的青春已经快逝去了。为了诚实理解，我就查了收购两个字的意思，指一个公司通过产权交易取得另一个公司一定程度上的控制权。那我大概明白了，可能被大城市收购青春是想描述一种对生活失控的状态。你可能觉得机械的忙碌着，失去了做自己事情的时间，被工作支配，所以觉得大城市是不是用工资买走了你的生活？遇到这种情况呢，我建议大家先起诉。
看一下这个工时是不是不符合劳动法。但是确实大家加班很多，我懂。如果真的觉得太累，真的给自己一段休息的时间，好好审视一下现在的状态。前段时间热搜某平台员工不就猝死了吗？所以我发现他这些问题其实是一个连锁反应。他想问的对生活失控，那就造成了上面的没有归属感，无法安家。我们再看他最后一个问题是说，然后最后再回到自己的老家，这是我最不理解的。这咋了？这也不行吗？这就是我理想的生活啊！我觉得在大城市赚了好多钱，回去小城市轻松买套房养老很惬意啊。所以说回老家本身是没有问题的，只不过他这个上下文可能是说被大城市收购了青春，最后再回到老家是一种混不下去被迫回去的感觉。我只能说，但凡你觉得被收购了青春，就不要继续了。不管在大城市还是在老家，青春咱还是要过一过的。当然你真的不能说在大城市就是被收购青春，因为很多人的青春就在这里。我们觉得不负青春。说完整段这个提问者的问题，我可能要很残酷的说，问出这个问题你就已经没有留在上海的理由了，因为你问问题的这个角度已经展示了你觉得在上海没有归属感，并且被工作支配，对生活失控，买不起房，但是已经在绞尽脑汁给自己一个留在上海的理由这样一个地步了。其实我把这道问题问了我很多朋友，他们都是对这个问题有质疑的，他们觉得没有这样的疑问啊，根本不会想留在上海的意义是什么，早就把这里看成家了，这就是每天的生活。哎，也会吐槽气死了，加班加了一周，所以忙得要死，但是也会好不容易逮到一个休息天，一起出来玩一玩，聚一聚，就正常的过日子。打拼是累，每个月也有那么几天焦虑的时候，玩个恐怖密室就过去了。所以在大城市真正工作生活的人是没有这个视角去想这些问题的，真不觉得是问题。一旦你产生了这些问题，就可能是走的时候。当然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来说这并不是一件坏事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小城市突然就跟毫无压力不用努力画上了等号，大城市就跟漂泊不定举步维艰画上了等号，并不是啊，这真的全都在于自己。只要你热爱生活，努力工作，并且找到一条适合自己的路，做一个择优的选择，我相信大家都能过得很开心的。2021加油！